它的房型是属于挑高的一个楼中楼，那整体的风格里面，我们希望给屋主是比较内敛沉稳的低调奢华的一个味道出来。那因为男主人跟女主人的这个整个性格跟喜欢的颜色调是不太一样的，这个客厅的核心呢，我们把女主人最喜爱的这样的一个玫瑰花瓣的一个意象，把它呈现在这个房子的正中央的天花板这个地方，那寓意着这个女主人守护了这个家，爱护了这个家的一个意识。我们把男主人喜爱的这样的一个像皮革、铁件、灰烬，我们透过这样的一个异材质的搭配做一个整体的呈现。因为它毕竟是一个挑高的一个楼中楼的一个房型，所以我们在这四周围，这房子四周围的地方呢，有用一个铁件结合菱形的一个材质的镜子的材质，结合玫瑰金衬托整个质感，那也寓意着我们男主人一肩扛起这个家的一个责任跟守护。会买这个屋型的房型的客户，他就是希望客厅整个是大气的，是挑高的，所以我们在做一些设计上的话，就是要把这样的一个特质衬托出来。所以我们在整个在客厅的设计来讲，我们用这个比较有点皮革面的一个流沙型的这样的一个石材，它不是亮面，贯穿整个一到二楼的整个空间，让这个楼中楼的特质更加的呈现出来。连我的房间的门片都是全部都是顶到天低天花的这个部分。在公领域里面的话，在地面的设计里，我们将全部的门片都透过设计的手法变成是一个隐藏门，整个空间感跟整个墙面是非常完整的。位于我沙发的上面的这只梁柱这个地方，其实这只梁的地方啊，它本身是有一点低的，所以我们透过了木皮跟灰烬的结合，异材质的搭配，一样的方式，双边用铁件的方式去做修边，让这一个梁柱用镜子然后转折到整个墙面上，让它形成是一个美化，甚至贯穿到我这个地方的话，它是一个短景的概念。主卧上来讲的话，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它的色调并不像公共空间一样那么这样的重。那我们一样在天花板的地方做一个海湾型的一些设计，让整个流线型贯穿到整个起居室。起居的地方，其实我们有做一个陈列展示柜。那个地方是因为我们懂得屋主他们两者非常喜爱旅游，我们希望将他们去旅游收藏回来的这样的一个纪念品、艺术品，在这个地方做一些陈列，它也是一种记忆的延伸。每个空间其实我们都是打造专属他们的一个需求跟风格。女孩房的这个空间里面，以色调，然后衬托整个比较优雅啊，然后温馨的一个风格。在男生的这个房间里面呢，我们用的就是比较带点灰色调的，虽然有点个性的方式做一些呈现。